家里有锁的地方都需要这个小东西。家里的钥匙插把卡顿不回弹，门窗合页开关一响，喷上一点都可以解决，好用又方便。千万不要往门锁里面倒食用油，时间久了油会凝固，铁锁就废了。专业的师傅都用锁芯润滑剂，里面是天然石墨，直接喷在上面，门锁会变得非常顺滑，还可以喷入锁芯，不仅插拔利索，还能防止锁芯生锈，在各种柜门、窗户都能用的。哇，这也太神了！这效果也太明显了，哪买的？就是这款锁芯润滑剂，家里的锁用久了就会出现卡顿、难开、发色、转动不灵等问题。这款锁芯润滑剂轻松帮你解决，一喷即灵，仅需对准锁芯，喷出适量粉末，钥匙插入转动几次就够了。不仅可以用于锁芯，还可以用于轴承、折页、门柜等。